台南拥有丰沛的水域游戏资源，历年来吸引大批游客到台南耍水消暑。除了每年有报名激进秒杀的水域游戏体验活动呢，已经迈入第十二冬。今年结合虎头鼻阿波乐花季的暑期青春专案，甲德源杯荷兰村风车节等盛大举办，除了休闲体验呢，风筝冲浪呢以外，更加创新、缓和挑战、加生态探索的体验活动，自5月29日到10月16日，共计100梯次。市长为着今仔日5月11日，到虎头鼻热情邀请全国朋友到台南游运河、划水库、冲海浪，展开风浴健康游，体验水域游戏，欢乐快感。台南市长为着表示。仁者要山，智者要水，但是在疫情肆虐的期间，其实我们都到户外走走是比较健康的，尤其在一些水域活动里面，通常比较不容易造成群聚，因为你看不管是操舟，不管是这个做其他的活动，都是在水域里面，基本上是人跟人是一定有社交距离的，所以说大家应该可以放心。那尤其时序要慢慢变热了，那大家这个清水活动，只要在安全的条件下，防疫工作做得好的条件下，我觉得其实大家应该可以走出户外啊，走这个参加水域活动应该是没问题。所以我们今年的水域活动还是要如常举办，那也希望大家一起来。我们规划了好几个地方，包括虎头皮啦，包括这个运河旁边运河新站那边，还有好几个地方，包括天鹅湖这些的，我们都希望说。大家一起来参加2022这个水域活动，台南的水域活动，欢迎大家一起来。很多都是来关心我们这边，最主要的今天还有那个北湖家务中心的庄主任带着他团队也过来这边。为什么要特别介绍他呢？都还没讲行程之前，我大概就鼓励我们的身障朋友还有弱势团体来接触我们的户外活动。这个水域活动不只是所有人都可以来参加，尤其更欢迎我们的身障或是弱势团体来参加，所以我们特别邀请北湖中心来朋友来参加这个活动。这个活动我们有四大类，今年扩大就是用环河挑战的，还有生态探索，这是创新的。环河大概10公里，我们台湾运河10公里，就是网络报名，大概100人，大概2天，大家欢迎网络所有朋友2天来玩。还有休闲体验，休闲体验我们会在就在这地方虎头皮、德源皮跟葫芦皮，还有那个风筝冲浪，就这个就在黄金海岸这边这个就采网络报名还有那个现场报名都有所有很希望所有台湾市民还有他们全国的好朋友，喜欢水域活动的朋友都来我们参加我们这个活动，我们网站都会有很详细的罗列很欢受欢迎大家来体验活动，走出户外，增强我们自己的免疫力谢谢大家朋友感谢我们这次的活动，大家平平安安圆满成功，谢谢。越精彩，好，看到我们的台上贵宾呢都已经就位我们准备倒数3、2、1之后呢我们就请市长还有我们与会的各位贵宾呢共同的来协助我们进行我们的一个启动的一个仪式正式的宣告我们2020台南我们的水域游戏体验活动呢即将要正式展开，倒数开始，准备3、2、1，请启动2022台南水域游戏。是有22天100梯次好，那接下来本次活动报名方式，休闲体验加风筝冲浪的场次将采取先报名70%，现场报名30%平衡。环河挑战加生态探索场次采用专额网络预先报名办理，线上报名系统将于各活动日前12天中昼12点开放报名，
并于国外同日前五天报名截止。以上是台北门新闻网报道。